在 AI 算力這場世紀大戰裡，所有人的眼光都鎖定在 NVIDIA 身上，但有一家公司正在用一套截然不同的策略，悄悄地逼近這個被認為無法撼動的王座。這一家公司叫做 AMD。當 NVIDIA 的 H100 賣到缺貨，黃仁勳被封神。AMD 的 MI300X 已經悄悄進駐 Microsoft Azure、Meta 的 AI 推論伺服器群。當所有人都在問 NVIDIA 能撐多久，更值得問的問題其實是 AMD 的反攻已經走到哪裡了？今天我們不談股價。在這份解析中，我們要從晶片架構、軟體生態、市場策略3個層面，完整拆解 AMD 這場硬仗的真實進度。要理解 AMD 的現在，必須先回顧它從瀕臨破產到重生的戰略轉折。AMD 曾經有過一段幾乎消失的歲月，2012到2016年。AMD 在 CPU 市場被英特爾打得毫無還手之力，市值一度跌到只剩20億美元，瀕臨破產。那個時候，沒有人相信 AMD 能翻身。然後，蘇姿豐來了，他做的第一件事不是砍成本，不是喊口號，而是一個極其務實的決定：壓住 Chiplet 架構。Chiplet 的概念很簡單。與其試圖在一塊硅晶片上塞進所有東西，不如把不同功能的小晶片分開製造，再透過高速互聯技術拼在一起。這個決定在2017年看起來像是因為沒有資源才走的旁門左道，但到了2026年，它變成了 AMD 最深的護城河。接下來，我們深入解析AMD 撼動市場的晶片硬體與架構反攻。AMD 的 EPY Seer 序列處理器是 Chiplet 策略的第一個勝利果實。EPY Genoa 在雲端伺服器市場被 AWS、Google Cloud、Microsoft Azure 大量採購。而2024年下半年推出的 EPY Torrent， 其效能更直接挑戰英特爾的旗艦產品。AMD 的伺服器 CPU 市占率從2017年的不到1%攀升到2025年底的接近34%。關鍵洞察是 CPU 的勝利給了 AMD 進攻 AI 算力市場最重要的入場券。當 AMD 推銷 GPU 時，它不是陌生的外來者，而是已經在機房裡住着的老房客。這是本集解析的核心戰場。2023年底出貨的 MI300X 成功在微軟、Azure 與 Meta 撕開了推論市場的缺口。從最核心的硬體規格來看， MI300X 與 NVIDIA 的 H100 相比，最震撼市場的莫過於記憶體容量的差距。MI300X 擁有高達 192GB 的 HBM3 記憶體與 5.3TBps 的記憶體頻寬，相比之下 NVIDIA H100 僅有 80GB 的 HBM 與 3.35TBps 的頻寬。這意味着 MI30 Max 的 HBM 記憶體容量直接達到了 H100 的 2.4 倍。在 AI 訓練階段，算力是王道，NVIDIA 仍領先，但 AI 進入推論時代之後，情況完全不同。推論的瓶頸不是算力，是記憶體頻寬。你需要把模型的每一層參數快速調進調出，誰的記憶體更大更快，誰就能用更少的卡跑起更大的模型。這就是為什麼 Meta 選擇用 MI30X 來跑 Llama 3的推論工作負載。這也是為什麼 Microsoft 把 MI30X 部署進 Azure。這不是詞算，這是精準的計算。AMD 的傑作並未放緩，2025年下半年正式量產的 Instinct MI350 系列，直接採用台積電3 nm 製程，將 HBM3E 記憶體容量推升到 288GB， 頻寬高達 8.0TB/s。它支援全新的 MXFP4 精度，在大型語言模型部署中，官方數據表明其推論效能相比前代直接暴漲35倍。
而真正要跟 NVIDIA 頂級架構正面對決的是規劃在2026到2027年登場的 Instinct MI400 系列。MI400 將徹底轉向 CDNA5 架構，首度導入 HBM4 記憶體，容量衝上 432GB， 頻寬達到 19.6TB/s。更重要的是 MI400 系列分化為兩大戰術支柱，主攻大規模 AI 訓練與推論的 MI455X， 以及專為科研與混合算力打造、強化硬體及 FP44 的 MI430X。 這代表 AMD 不再只偏安於推論市場，它要用 HBM4 的極限頻寬去強攻 NVIDIA 最核心的超大型訓練集群。如果說 MI300X 是 AMD 的矛，那 ROCm 就是 AMD 的盾，同時也是它最大的弱點。但這個弱點正在被快速修補中。NVIDIA 的護城河從來不只是晶片 ，CUDA 才是真正的壁壘。CUDA 從2007年就開始布局，經過將近20年的積累，全球有超過400萬名 AI 工程師用 CUDA 寫程式。PyTorch、TensorFlow、QTDN 幾乎所有主流 AI 框架的底層都深度依賴 CUDA。這就是鎖定效應的極致。你不是在買一塊晶片，你是在買進一個你的工程師、你的模型、你的生產環境全都依附其上的生態系統。AMD 的 ROCm 策略選擇了一條不同的路。開源 ROCm 是完全開放的，任何人都可以修改、貢獻、部署。AMD 的論點是，開源社群的力量最終能夠打破私有生態的鎖定。這個邏輯不是沒有先例 ，Android 擊敗了 Windows Mobile，Linux 統治了伺服器市場。開源的力量歷史上從未被低估。為了加速追趕 ，AMD 全力推廣最新的 ROCm 7平台，引入了 The Rock 自動化開源構建與釋出系統，極大降低了部署門檻。ROCm 也不再只是資料中心專用。在 CES 2026上，AMD 宣布 ROCm 7正式大舉向下支援 Ryzen AI 400系列端側處理器與 Radeon 消費級顯示卡，達成了 Linux 與 Windows 的單一架構大一統。開發者可以在個人 PC 上開發模型，無縫部署到雲端資料中心的 Instinct 加速器上。而在生態整合上 ，Meta 已將 ROCm 作為 PyTorch 的一等公民支援。AMD 開發的 HIP 工具更能讓大量 CUDA 程式碼以最小改動移植到 ROCm， 遷移成本不再是重寫，而是翻譯。我們的戰略判斷是 ，ROCm 在推論場景已達到可用等級，但在大型訓練場景中，由於多卡同步的底層優化，與 NVIDIA NCCL 通訊庫仍有差距，目前仍是勉強可用。這也是為什麼 AMD 現在的市場突破口正確地鎖定在推論，而非訓練。擁有硬體與軟體後 ，AMD 透過4大市場策略槓桿，正式向 NVIDIA 發起商業攻勢。AMD MI300X 的售價約為 NVIDIA H100 的一半，在推論場景下，憑借更大的 HBM 記憶體，它能用更少的卡跑起更大的模型。對雲端廠商來說，同樣的推論吞吐量 ，AMD 的總體擁有成本可低 30% 到 40%。這不是便宜貨的競爭，這是精準的定價策略。此外，AMD 憑借 EPYC 的成功，已經和全球主要雲端廠商建立了深厚的採購關係。這種 CPU 到 GPU 的交叉銷售，建立了一道財報上看不見的關係護城河。同時 ，NVIDIA 是封閉花園。AMD 選擇做開放草原，隨着更多開發者在 ROCm 上貢獻程式碼，包括 Meta 的 Llama 團隊與 Hugging Face，ROCm 的品質正以社群速度提升，而非單靠 AMD 一家公司獨撐。最後一塊拼圖是系統級機櫃 ，AMD 在2025年末整合 ZT Systems 後推出 Helios 平台，聯合行業巨頭力推 UALoE、UAL 與 UEC 開放網絡標準，提供端到端的整組 AI 機櫃，讓超大規模雲端廠商可以無摩擦的直接將 AMD 全機櫃推進機房，正面對抗 NVIDIA 封閉的 InfiniBand 與 NVLink 生態。當然，作為客觀的解析，我們必須務實推演 AMD 真正面臨的結構性挑戰與潛在風險。
首先是集群互聯的鴻溝。NVIDIA 的 NVLink 讓72張 GPU 之間的通訊速度極快，這是大規模 AI 訓練的命脈。AMD 的 Infinity Fabric 在小規模集群尚可，但一旦擴展到數百、數千卡的超大集群，差距就會被放大。其次是軟體遷移慣性。換 GPU 是換整個工程師的工作流程，即使 AMD 晶片規格更好，企業的遷移成本仍是一道無形的高牆。第三個風險是 NVIDIA Blackwell 架構的逆襲，它在訓練與推論效能上都大幅超越前代。NVIDIA 的回擊速度極快，不會讓 AMD 安心蠶食推論市場。最後 ，AMD 的 Chiplet 與 NVIDIA 的產品都高度依賴台積電全球共用的 CoWoS 先進封裝產能。一旦產能緊縮 ，AMD 的交貨速度受限，客戶可能就被迫回頭選擇 NVIDIA。綜合以上，我們對2027年進行3種情境推演。基礎情境 ，AMD 在推論市場持續擴張，到2027年達到15%到20%的 AI 加速器市場份額。ROCm 在推論場景趨於成熟，中型企業客戶開始大量採用。樂觀情境 ，ROCm 在2026到2027年間達到 CUDA 的功能對等水準，開源社群爆發。AMD MI4000 在多卡互聯上取得突破，大型 AI 實驗室開始用 AMD 跑部分訓練工作負載，市占突破 25%。悲觀情境，NVIDIA Blackwell 大幅降價，消除 AMD 的定價優勢。ROCm 的軟體問題持續困擾企業客戶 ，AMD 市占停滯在11%以下，被迫退守 CPU 市場。總結這份解析，未來幾季我們必須緊盯4大觀察指標。第一 ，AMD 資料中心部門收入占比是否持續提升？第二，主要雲端廠商的 AMD GPU 實力擴展速度。第三 ，ROCm 貢獻者數量與提交頻率。第四 ，MI400 的出貨時程與台積電封裝產能配額。NVIDIA 賣的是算力的教堂 ，AMD 賣的是算力的廣場。教堂更宏偉，但廣場才能容納更多的人。AI 時代真正的問題不是誰的晶片更快，而是誰的生態系讓更多人能在上面蓋房子。這場仗還遠未結束，但究竟是 NVIDIA 封閉完美的算力教堂終將統治一切，還是 AMD 開放互聯的算力廣場將重塑整個 AI 版圖？你的答案又是什麼？